大家好，我是歌手周深。8月18日19:35，易车 APP 超级818汽车狂欢夜，2022浙江卫视年终盛典，我们不见不散哦。会更是众星云集，周深、蔡徐坤、沈腾、李克勤、张碧晨、李荣浩、关晓彤、杨迪等多位有颜值有实力的优秀艺人重磅加盟，真是期待值满满呐、啊！好了，那观众朋友们，如果想了解更多的节目信息，记得本周四晚19:35锁定浙江卫视。都喜欢听周深唱的歌，每次只要有他在的现场，总是能够惊艳到你。本期就来看看最近周深那些带有戏腔的歌曲。谁能想到一个歌手的戏腔竟然可以这么绝呢？第一首《兰亭序》在央视夏日歌会上用一首《兰亭序》彻底惊艳了众人，不仅一举登上各大平台的热搜，戏腔一出更是让在场的央视主持团集体震惊。空灵干净的声音让歌曲变得格外抓耳，婉转的歌声唱出了古典文化的美，听的人起鸡皮疙瘩。去就立刻让我学冲到脑子里去，我的心里只会永远的恨你。周深和梁龙合唱的《算你狠》中间的一段戏腔 solo， 两人在上面融入了多种元素，让歌曲具有极其惊艳的听觉效果。一个腰和仙的绝美合唱，开嗓就是醉倒一片的劲儿，让人越听越上头。你真的为什么你就别客气。沧海一声笑。哎，这突如其来的压力怎么回事呢？沧海一声笑。我就想问一问，到底还有什么是周深学不会的呢？别说这模仿得了模拟博主的沧海一声笑，就是即兴演唱戏曲风，讲真的也能让一众网友血书跪求完整版呢。想真的会不会是我被鬼迷心窍了，敷衍了太多，你怎么不难过，要你亲口说，别只剩沉默。甚至某综艺上直接化身了包公，挑战起了铡美案。驸马爷尽情砍断向上写着请下面的三十二岁他壮高当朝，驸马郎啊齐君王啊毛皇上啊回关男儿赵东厂啊杀鸡灭子良啊心丧他彼此恨起在庙啊唐将双枝压只在了夜的大堂啊上啊。不说这宝藏男孩早已是人民心中国家队的预备选手了。去年他为紫禁城大型纪录片献唱的主题歌《光亮》，绝美戏腔更是不知让多少人惊艳到了现在。
不管是录音棚的版本还是参加演出活动，当他唱起这首歌的戏腔部分，真的有种净化心灵的感觉，每一句都很绝，听他唱歌简直就是一种享受。那么节目的最后一起来听听吧，我们明天见了。周深的歌吗？听过，他这个声音真的是没办法，谁也比不了。为救你老李家园，水了风帮中状元，中状元着红袍，帽插红花好啊，啊好心情啊。密码破误，但您唱得很好听。哎呦。请相信。